专挑流莺劫财色，郎重判25年。这名拄个拐杖的男子就是危害新竹地区的流莺之郎江明峰。34岁无业的他，前年四度骗流莺到宾馆，进房后抓住被害流莺头发，强逼口交得逞，还吃定流莺不敢报案，洗劫流莺财物。直到有被害人报案并指认他的刺青，他才被逮，判刑14年4个月。想不到审理期间他没被收押，即类似手法再犯下两案，甚至犯案后还为先前的性侵案出庭受审。案发后检方才紧急声押获准，最高法院通批他未逞私欲，对弱势性工作者强制性交，还强夺财物，手段恶劣，又在审理期间犯案，毫无悔改之心。上周重判他有期徒刑25年定谳。日村关怀协会表示，被告有多次犯刑却被收押而持续犯案，凸显出性工作者因工作性质非法，权益无法获得保障的弱势。动新闻台北报道。